台湾客家话罗马拼音译本教材。本书是纪念编写客家白话诗教科书，并热心推行的前辈方广成牧师。13课师傅话。11月甘蔗，两头听，第二九上树，唔上后，第三八公范平讲，赞成赞成，第四老公拍山，凄凉凄凉，第五以后送仔，加油心，第六西田路，唔会高求，第七花白种葱诶，无言无言，第八长山铺路，无好way无好way，第九空金岛，假装假装，第十九色糯米，无边